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油田客。今天跟大家看一条佛山制造的船壳，买船壳是12万，配了一个铃木140的发动机。发动机的话用了8万，上排碳证的话呢，用了是1万多，一共23万左右。这小船呢，因为船东老是不玩，放在这里很脏。这是我见过比较脏的小船。这个是铃木发动机，航声灯什么都有了啊。座椅很脏，当然不过座椅没有坏，洗洗就好了。这是铃木的操控手柄，这是一些简单的航天设备。最主要的，这里边有一个小房间，这个房间可以睡2个人啊，可以钓鱼啊，出去玩一玩。船长是19尺，不到6米。